小姐，你有几成把握？你去帮我将上面的食材买齐，三日后与宁玉一决胜负。河豚，这可是巨毒啊，小姐，你这是想？放心，我只是取其背脊上的鲜肉，加入我的秘制蘸料，直接入口。生吃啊？对，所以还必须确保河豚的鲜活，从宰杀到入口，在一个很短的时间内完成。行，我知道了，我这就去准备。嗯。报告驸马，还是没有找到王锦的尸首。废物，找个尸体还找不到呢。给我加大力度，方圆30里，挖地30要将王锦给我找出来。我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是。要不坐下说。好。别紧张。二位大厨，可以开始了吧？请。等一下，怎么了？小心点。怎么回事？对不起，小姐，是你做的。找到最初的方向。